法国政府官员4月21号说，原本是欧洲最大旅游景点的巴黎迪士尼乐园将从24号起在会议中心设置大规模疫苗接种站。法国正在寻求加快疫苗接种，争取达到5月2000万人接种的目标。位于巴黎以东的迪士尼乐园自去年10月30号起关闭，当时由于确诊人数激增，政府下令关闭非必要企业，导致乐园的1万7000员工失业。这座乐园原计划4月2号重新开放游客入内，但因疫情恶化而被迫延后。疫苗接种站将设在迪士尼乐园外的新港湾俱乐部，这是靠近乐园饭店区的会议中心。这处设施将由地方当局和地区性医疗卫生署运营，并且只在周末开放，而其他法国疫苗接种站通常在周日关闭。这处接种站的目标是每天至少为1000人注射疫苗，法国希望在5月中旬前至少让2000万人施打一剂疫苗。法国卫生部数据显示，法国到20号为止已经为接近1280万人施打了至少一剂疫苗，占总人口的 19%。 法国政府准备在5月初逐步放宽软封城措施，从5月3号起离家范围不得超过10公里内的措施停止，但保留宵禁，5月中旬再做一次评估。文化场所、健身房、露天咖啡营业的希望也寄托在5月中旬。法国总理表示，疫情不太严重的地区可以先开放。150位雇主和贸易联合会致函总理府，希望15万个商业能够提早到5月10号营业。许多商业经营者表示，他们再也撑不下去了。法国总理让·卡斯泰和卫生部长奥利维耶·维兰4月22号在一次联合记者招待会上，把重点放在了4月26号学生复课上。教育部长表示，恢复校园课程时，一个教室中只要有一名学生查出新冠病毒确诊，立即关闭整个课堂。总理让·卡斯泰还强调说，不要因为逐步解封而放松了防疫措施。政府将向学校提供40万个唾液检测，这个数量将在5月中旬提升至75万。此外，还将向初中和高中提供居家自测器，发放量在6400万左右。来自印度抵达法国的旅客现在也必须接受为期10天的强制检疫隔离措施。该措施是上周三上午在卫生防护委员会开会之后决定的。这是法国政府发言人加布里埃尔·阿塔尔宣布的。尽管法国新冠疫情的下降力度仍然很脆弱，但行政当局仍然维持5月份逐渐撤销封锁限制措施的目标。法国政府发言人4月21号周三在防护委员会及部长会议结束后强调说，看来我们可能处于流行病的高峰或者是接近高峰。此外，他同时也向整个法国针对过去的一周做个疫情总结清点。阿塔尔说，封锁限制措施的第一个效果很明显，检测结果新增病例数量在减少，以及一周内的发病率和住院人数也在下降，重症监护病房人数维持稳定，但这些结果仍然不足以说令人振奋。目前这个阶段疫情的下降比去年11月时速度慢了两倍，还有医院工作人员仍然承受着极大的医疗工作压力。当地时间2021年4月22号，一名新冠患者在印度艾哈迈达巴德的一家医院等待接受进一步治疗。据印度卫生部22号公布的数据，该国较前一日新增新冠确诊病例314835例，这是印度日增新冠病例数首次超过300000例，再创疫情爆发以来新高，累计确诊15930965例。2021年4月23号消息，NASA 火星直升机机智号于4月22号完成了第二次飞行。当地时间2021年4月22号，印尼巴厘岛，印度尼西亚海军医院船搜寻失联潜艇。2021年4月23号消息，印尼总统佐科22号下令采取最佳方法全力搜寻该国军方此前一天失联的潜艇，并将营救艇上人员作为优先任务。印尼海军参谋长尤多·马戈诺在当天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称，失联潜艇上的氧气在断电情况下可维持三天时间，至26号清晨。当地时间2021年4月21号，美国华盛顿州奥林匹亚市，格里·霍尔特戴口罩参加远程会议。美国国会参议院22号表决通过法案，将美国首都华盛顿特区设为美国第51个州。接下来，参议院将对该法案进行表决。当地时间2021年4月22号，克里米亚地区，俄罗斯举行多兵种联合演习。
此次演习的地点位于距离费奥多西亚60公里、距离克赤40公里的奥普克峡靶场。参加此次军演的部队包括俄南部军区部队、驻兵种合成集团军某部、俄空军某部以及俄防空部队某部、黑海舰队岸防部队以及部分军舰舰艇等。当地时间2021年4月22号，警察在捷克首都布拉格俄罗斯驻捷克使馆外执勤。捷克外交部22号宣布，鉴于俄方对捷方提出的允许捷克使馆人员返回俄罗斯的要求未作出回应，捷克方面决定将俄驻捷克使馆人员的数量限制在与捷克驻俄使馆人员相当的水平。当地时间2021年4月22号，警察在巴基斯坦伊斯兰堡一处检查点拦停过往车辆。巴基斯坦西南部卑路支省首府奎达市一家饭店4月21号晚遭遇恐怖袭击。巴基斯坦包括首都伊斯兰堡在内的多座城市处于高度警戒状态。当地时间2021年4月20号，韩国首尔，韩国大学生在日本驻韩国大使馆前剃头，抗议日本政府决定把福岛核电站核污水排放入海。当地时间2021年4月21号，美国华盛顿，美国总统拜登宣布接种2亿剂新冠疫苗的目标已经达成。当地时间2021年4月20号，得知美国前警察肖万被控的谋杀和过失杀人等3项罪名全都成立后，民众手举有罪的标语聚集在美国明尼阿波利斯市的法庭附近。欢迎访问欧视 TV YouTube 频道，您可以在 YouTube 上搜索 Mandarin Daily 订阅并且打开小铃铛了解中法资讯，敬请关注欧视 TV YouTube 频道。